大家好，我和大家一起学习索马里语。我用的是这本教材，叫 Colloquial Somali， 副标题是 The Complete Course for Beginners， 作者是 Martin Owen。这本书在亚马逊上可以找到电子书也可以找到音频。今天第一节课 Lesson 1， 学习索马里语字母和发音。索马里语全部字母是 A B C D D H E F G H I J K K H L M N O Q R S S H T U W X Y。 今天我们先学几个辅音。第一个辅音是 b bad dab double 后退这个音 DH 有点难，所以这个录音里面没有。b 的发音和英语的 b 的发音基本上差不多。dad badan d 的发音可以再听一遍dad badan。 下一个是 DH， 听录音Da. Repeat the words after Shamsa. Dul. Bad. gal adag。 这里有两个单词，一个是 gal 进入，一个是 adag 困难。第二个 agagal 它没有念。第四个是 go， 这个发音有点难这个音有点像 K 的音，但是位置要特别靠后，发成 go。 Kaib. Pokol. Pak.这节课先讲这几个，然后下节课我们继续。再见。